教研三詹正学所带来的歌曲是李圣杰的《眼底星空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喜欢看我眼睛，你说是宇宙的缩影，只要没有分离，天气晴能看见星星，我努力爱你，宠你，调整自己。我是邻居还是伴侣，时间带来残忍结局，在爱情的戈壁筑友情，界限太锐利，对不起就一刀切开所有亲密。眼底星空，流星开始坠落，每一滴眼泪说着你要高高走，转过身跌入黑洞，看着天长地久变两种漂泊，男人流泪比流血加倍心痛。眼底星空，流星跌入手中，我紧紧握着抬头向上天祈求，愿你先找到温柔，有人包扎伤口也挡住寂寞，谢谢你陪我陪爱听雨追风。听你的唱功来讲，基本上整体是不错的，不过说实在的，你选这首歌是有点危险度，就在于它的真假音的部分，尤其它的字非常的黏，非常的紧，而且一句话的字数很多。那最难的就是那个假音的部分。那你的假音部分基本上你可以唱，可是太过于虚，饱和度不够，然后呢再听得出来在真假转换的平顺度也不够。眼底星空，流星开始坠落，每一滴眼泪说着你要高高走，所以这个部分可能你要加强练习一下，好不好？谢谢。甄学，你演唱整个的水准其实是蛮好的哦。我听起来，我形容你这种唱法叫做健康宝宝式的唱法。从头到尾都非常有力气啊，整个人声音也都很饱满。那当然，这首歌李圣杰，当然他自己本身也是运动员出身，我就有感觉到，也许今天我们整个体育学院的这个歌喉战会呈现不同的风貌。就是我们常常讲别人中气不足，可能这个学校的问题，待会我再看一看啊，是不是大家都会中气太足了一点啊？那你唱歌给我的感觉就是，我用四个字来形容：铁汉柔情。也算是一个蛮清新的一种演唱方式，听起来其实是蛮舒服、蛮温暖的。好，恭喜你！谢谢老师。好，郑学，从声音当中来判断，你的演唱方法非常的扎实，尤其你的声音那个厚度的饱满度啊，非常的好。但的确，小波老师讲的那个假音，我认为你的假音是平常比较不熟练。在这个部分强加练习，我相信你的情歌会唱得更好听。好，恭喜你入围。有这一个不同的部落，不同的语言和不同的肤色，喝自己酿的小米酒，唱自己的歌，弯弯小河流就在故乡。
思念，在这浓浓的夏秋，日复一日，慢慢流到海里头。曾思宁所带来的歌曲是张惠妹的《我无所谓》。我冷若冰，淡若水，我不为梦留一点空，心累我竟比心扉，但感情是唯一解不开的结，而人爱情谁伤了谁，我更是风中陷入重围，等世界被感情蒙上一层灰，而我宁愿是最后的无言。的青春有很多可疑的因素，呼喊让你糊涂，考验我爱的程度。高楼电梯，霓虹深处，舞动在人群和拘束，拉着我不要飘走，我在你背后打火。是我的花朵，我要拥有你，插在我心窝。哦哦哦哦，你是我的花朵，我要保护你，一路都畅通。哦哦哦哦，你是我的花朵，就算你身边很多小石头。哦哦哦哦，你是我的花朵，我要爱着你，不眠也不休。